6月2日下午，多位网友在四川成都偶遇陈冠希和秦舒培，二人穿着同款不同色的情侣 T 恤，有说有笑看大熊猫。网友曝光的照片里，二人打扮十分家居，陈冠希更是穿着拖鞋就出来了。陈冠希与秦舒培有说有笑，心情相当不错，可以清楚看到秦舒培和陈冠希穿的同款情侣装，黑白配超级大。据悉，陈冠希目前在成都参加音乐节，工作之余也不忘带老婆出门游玩，真是甜蜜的一对啊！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